大家好，我是花永慧。大家好，我是彭世瑜。欢迎收看小主播看天下，请看新闻提要。面对环境巨变、河川污染、生活品质日趋下降，到底该怎么办？拯救环境需要你我共同努力，还地球一个干净的家。家中宠物会随处乱抓乱咬，甚至随处便溺吗？小孩要上学，你知道宠物也需要上学学规矩吗？台北市猫犬学校招生中。永慧，你有没有发现这几年天气越来越怪异了？有啊，冬天不冷，夏天却很热，地球在发烧了。对啊，因为环境遭受破坏，不止气候不正常，就连动植物都被迫搬离原本居住的地方，甚至濒临灭绝。嗯，不过大家也都在努力改变现状，希望透过大自然的生存法则，让环境能够永续经营。咦，那怎么做啊？在澳洲就有人帮蜜蜂找了新的居住地，你猜他们现在住在哪？住在哪？新的花园吗？是蜜蜂专属的旅馆哦。现在就赶快跟着我去一趟澳洲，看看这项既环保又能保护濒危物种的厉害小巧思吧。怎么有这么多坏掉的电视？这里是废物回收厂吗？奇怪，电视里怎么放这么多的空木头啊？哦，原来是要迎接一群神秘嘉宾搬新家。因为城市的过度发展，这群住在澳洲昆士兰的蜜蜂们家园被人类无情的破坏，所以有人突发奇想，把老旧的电视彻底改造成蜜蜂的新家。这是路易斯阿姨的小巧思，自己 DIY 帮蜜蜂盖专属旅馆，希望他们把这里当作休息站，在里面筑巢产卵，休息过后继续往郊区飞，回到属于他们的大自然。They are just such intriguing, absolutely beautiful, captivating little insects. They really are. It's quite an enjoyable process, and I've always been a little bit arty, and it's got to look right. 这些堆叠的木材是准备放进电视机里的新蜂巢，因为旧型电视口径很大，有利于通风，非常适合做蜜蜂的专属旅馆。搭配大小不一的木材，真的就像蜂窝一样，有一个一个的洞口可以居住。These particular TVs are very, very suitable because they have such great ventilation. They've got all the correct nesting materials, you know, that I'm trying to get right. I want to do it right. 因为人类过度开发，导致蜜蜂栖息地逐年减少，所以爱蜂人士希望大家能重视身边的花园环境及蜜蜂减少的危机。假如蜜蜂消失了，食物链也会大受影响，许多我们吃的蔬菜水果都可能再也吃不到。希望这群孤独的蜜蜂都能有好的安居住所，产卵后孕育更多小蜜蜂，让生态可以永续的循环下去。除了蜜蜂搬新家，有一群人也在为环境保育努力。哇，一大片的浓烟散布在空中，咦，都发生火灾了，怎么还有人在一旁观赏啊？这是什么有趣的活动吗？这里是南非的焚烧草原活动，利用低温燃烧草原，不仅可以有效循环生态圈，更能带动艺术的价值，把科学数据和艺术美感合而为一，吸引大批的游客驻足欣赏。低温燃烧不但不会破坏原本的草原生态系统，借由烧的动作让植物重生，新长出来的草鲜嫩多汁，可以吸引更多的昆虫和动物来这里觅食居住，形成新的生物圈。 We're interested in small fires and the impact that they can have on the grazers, especially in the Kruger National Park where grazers are an intricate part of the system and they're also what the tourists want to come and see. You want to manage your land so that the grazers like it. So the aim of our research was to makeLandscapes that grazers like. And we were using small fires to do that. Once you burn a fire, the new grass that comes up is very tasty. So the animals come, and then the animals put their dung there and they graze some more and they create what we call a positive feedback. So the more animals you have, the nicer the environment is for the animals. 哇，原来焚烧后的草原功能这么多，吃喝拉撒一手包办，动物们不只能饱餐一顿，排泄物也可以成为天然的肥料，真是一举两得的好方法。
但是草会长回来，所以必须重复使用低温焚烧的技术来维持草原生态平衡。因此，科学家和艺术家合作打造火烧艺术，让每一次的焚烧都变得更有意义。没想到废物能够回收再利用，环保也可以变成吸睛的表演。所以我们应该想办法保护这块土地，让它不会被过度开发而破坏。但如果是已经被污染的土地，还有方法可以挽救吗？当然有啊，在柬埔寨就有一群人为了捍卫自己居住的地方，挺身而出拯救了被污染的运河。拯救运河？哇，听起来工程很浩大哎！一去柬埔寨看看就知道啦。我家门前有小河，后面有……哎呀，怎么有这么多垃圾出现在河道中央？看起来实在触目惊心。运河被垃圾覆盖，甚至河岸两边也都有漂流物，这些垃圾该怎么办啊？原来这是一条人工运河，从柬埔寨的首都金边流经30多个地区，最后流向郊区。原本是为了疏解50万居民的用水，但随着城市快速发展，首都目前有200多万人同时使用运河资源，也为运河带来前所未有的压力。根据世界权威机构调查发现，在开发中国家里，有80%的疾病来自于饮用了不卫生的水，每年因为饮用被污染的水造成死亡的人数也高达2000万人，水污染的严重性可见一斑。被丢弃的塑胶物品堵住了下水道，垃圾堆积在水面上，让污染更严重，不仅影响了人们的生活品质，也破坏生态环境，更直接危害到你我的健康。这不是因为可以他购买来接没来配置让过路呢当到另一面能保在个个人之上，还能设置的些设置没得非常可容纳的多，多加的多，就每能能帮得所以，将为爱把破只康什么啊，苏格皮过等老等哈，拜还能内包过被克拉高比巴能没得。但水污染真的有这么严重吗？当我们闻到水中的恶臭味道时，就要小心了。这是最常见的污染危害，会妨碍人类正常呼吸，让我们烦躁，工作效率降低，甚至记忆力下降。但已经被污染的运河该怎么拯救？社区居民团结起来，和政府面对面沟通，希望能早日解决运河的洪水问题以及遍布的垃圾，并重视区域性的健康问题，而不是逼迫居民搬离这个深耕已久的土地。中心农坡，爱拉塔比巴瓜，注意什么？对接那被加拿大用特力整治，用不巴，比门加成南特木伊，可以在用那边面什么面爱穿，高什么穿整治，用巴鲁那，正还被加加拿大特力强，被包麦多安什么两个被牛跌哦。จังพิมินปะปวดอกโกนยมนายจังกันนากดชื่อกดดิเจพลอยตึงหามกระไดคล้วนเถิดกระไดคล้วนจะเรียงรอไงก็บุกหามดาซ้ายไปเจอจึงือเกนั่นคือประจำไงเราเอ因为城市快速发展，政策跟不上环境的改变，柬埔寨居民面对已经造成的污染，并没有自怨自艾，而是想办法解决。อันยาท่อรวมจมูกนั่งสลาริธนิปนุ่มปิงมันตีซาเทียนละกาเชียจมเนียงบันโตสตาปลายไทยละซาปลายนี่โตถึงหมกเตียนขนมเนียมอันยาท่อมูลธานจมส้มเปียวเนียวนั่งส้มอมเปียวเนียวออยบองโอนไปเชียวปอดตองอ้อเมตาโจรวมสหกาดำใบไทยละซานั่งสำอาตามดองปลาย自己的家园自己救，
居民透过自己的力量和政府沟通合作，共同解决困扰已久的环境问题。希望不久之后，大家能重新拥有一个干净的家，过着舒服健康的生活。同样是来自居住环境被破坏的例子，美国加州圣华金山谷是全美国土地最肥沃的地区，但是因为过度开发，造成美国加州成为 PM2.5 指数最高的州。一起来看看当地居民如何对抗空气污染，重回干净空气的怀抱。别看这群孩子玩得很嗨，其实他们都有不为人知的烦恼。玩到一半才发现状况不对，很解嗨，但时间不等人，只能赶紧拿出急救神丹往嘴里喷一口，才能舒缓急促的呼吸。怎么会这样呢？根据美国肺病学会的报告指出，约有40%的美国民众生活在有害健康的空气污染区，其中以加州最为严重。不过在弗雷斯诺市，造成空气污染的元凶居然是农业。弗雷斯诺市的圣华金谷是美国最大的农业区，但为了农产品的输出，当地引进许多运输用的火车及大型货车，而大量排放废气的结果就是空气污染达到红色警告。We live by the train, so there's dust that's always getting kicked up from the train going by, and then all the smog, and then we have bad air quality days. So on red days, they can't come outside and play because their asthma will be even more active on those days. 州卫生的官员也表示，弗雷斯诺地区的儿童有将近1/4都患有气喘疾病，因为农业造成的污染，而山谷地形更容易陷入排放的废气烟雾中，导致儿童每天生活在污染指数破表的环境里，他们的健康谁来保障呢？So these will be devastating to the valley, and all of it is because of pollution from the so-called mobile sources that we have no regulatory authority at the local level to control. 虽然意识到当地空气污染的严重性，但居民和当地官员却手足无措，只因为没有权力检举这些排放污染源的运输工具、火车及大型卡车。难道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居住环境的品质越来越差吗？If we can get some funding from the state government, from the federal government, we can help these truckers, for instance, you know, pay them half of the cost of purchasing a new truck and get a new truck that's 90% cleaner. So we're trying to get funding and regulatory assistance from both the state government as well as the federal government. 所以他们和地方政府合作，希望得到州政府及联邦政府的帮助，制定相关法律来规范火车及大型卡车的排放废气标准。也期盼有一笔资金能更新这些老旧卡车的排烟管，让排放废气的可能性降到最低。We need government to be able to stand there and say, wait a minute, you've gone too far this time. People are dying, you're affecting their health, you can't do that. 农业快速发展，获利的是农民与商人，最后却由无辜的孩童来承受。希望当地政府尽快解决空气污染的问题，还给大家一个良好的生活品质，让小朋友可以好好长大。居民的心声，政府听到了吗？现在家庭生小孩数量越来越少，养宠物的数量反而越来越多。那这样我们的玩伴不就减少了吗？可以跟宠物玩啊。可是我又搞不懂猫啊狗啊在想什么，他们又不会开口跟我讲话，叫他们过来也常常都不理我。说的也对，但是你不用担心，现在台北市政府动物保护处开办了猫犬训练学校，可以帮你训练你家的狗狗哦。真的吗？那太好了，一起去看看。猫猫，猫猫，怎么都不理我？你有养过狗狗吗？你会不会觉得你们家狗狗怎么教都教不会呢？小朋友要去学校上学，学规矩，那你们家狗狗是不是也要去上学呢？是的，台北市政府也有创立一个猫犬学校，让我们今天带着猫猫一起来参观他们上课的情形吧。猫猫，走，猫猫，走。由于现在养狗的家庭越来越多，
台北市动物保护处与社区大学及犬只训练学校合作成立了台北市猫犬学校，已经迈入第三年，今年还多开了宠物行为训练课程，让饲主跟宠物一起上课接受训练，而且全程免费哦。由于猫犬学校上课期间如果有陌生狗狗加入，可能会引起狗狗学员过度兴奋或紧张，于是我们转战绰号熊爸的训练师王玉志的训练基地。走喽，我们进去上课。这里就是台北市的猫犬学校，就是熊爸训练师的专业训练基地。熊爸您好。哎，思雨你好。来，我们先让狗下来。好，来，它进到一个新环境比较紧张，那我们绳子把它牵好，然后我们先来陪它一下。嗯，那有什么样的狗是那种不适合上课的？没有不适合上课的，没有不适合。对，就是所有的狗狗呢，我们有的可能是成犬，有的是幼犬，那课程会不太一样，但是我们都建议所有狗狗都是要上课。哦，那如果这样狗来这边上课，所以它主人也是一定要来的吗？对，我们这是所谓的亲子的课程，因为其实一个道理很简单哈，你把狗交给我，我可以把它教很乖，可是它还是不听你的，所以主人一定要跟着狗一起来上课，尤其主人要知道怎么教狗，这才是最重要的。好，我们今天要开始上课咯。今天除了我们四鱼跟默默之外呢，我们还有另外是子云跟熊山。好，这个之前我先问一下四鱼，你觉得狗狗会有什么样的行为的问题？管不动了。管不动啊，就是不受教。所以是不是狗它如果说哎它乖乖的，它不会乱叫啊，那它也不会破坏啊，那也知道在哪里上厕所，那其实跟我们人就可以很好的相处，对吧？好，那我们一开始呢，先跟狗狗培养良好的互动关系。所以现在放在台子上呢，我们就轻轻的摸摸它，然后跟它讲话。所以我们等一下先练一个最简单的练习，要跟你的狗狗说好乖，但是好乖呢要讲得很恶心，你要说好乖呀、哦。好，来开始练习一下，叫它的名字，然后跟它说你好乖，开始。好乖。今天上课的两只狗都是幼犬，所以上课的课程都是基础课，接着是让他们知道自己的名字，他们怎么会听得懂呢？好，我们刚刚呢已经把我们这个温柔的跟狗狗的称赞呢让他了解，现在呢要教狗狗知道他的名字叫什么。但狗狗呢名字代表什么呢？有没有好事情发生。所以如果说呢默默一听到默默，哎呦就有东西可以吃，他就喜欢听大家叫他默默。我们旁边都有放零食在旁边，子云这边也是一样，就跟他说熊山，就拿一个小小的零食给他吃，让他觉得哎呦原来听到名字就会有好事情发生，以后你叫他他就会来找你咯。好，来开始默默。叫他熊三，好，然后东西给他，好乖，非常好。用食物诱惑猫猫，果然是个好方法。本来就不爱打理我的猫猫，现在不但乖乖听我的口令，也对猫猫这个名字越来越有反应了。训练课程果然有用。就是为什么我们一定要带狗狗来这边上课？很多主人会说啊，我家狗很乖，所以不用上课。其实不是。你有没有念书上课？有。你也乖嘛，你还是得念书啊，对吧？主人要了解狗狗的需要，我们要让狗狗可以过得更开心更幸福。熊爸说狗狗是家人，既然养了它就要教它，这样饲主也会开心，狗狗也很幸福哦。像子云从小养狗，熊三已经是第三只了，每一只都会接受宠物训练。那你觉得养狗的乐趣是什么？它可以陪我玩。那么你有没有养过那种不听话的狗？现在熊山就比较不听话，以前的狗都比较乖。为什么熊山比较不听话？它还没有上完课。那你曾经有没有带过熊山去上过什么样的课？上就是社会化。社会化？跟陌生人接触，然后让别人抱他，让他不会怕。
比较不会紧张。社会化需要走出家门，最常见的就是散步遛狗。其实每一只狗狗都需要散步，因为散步的对狗狗来说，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休闲活动。它可以经由散步，心情会好一点。它可以经由散步，它可以抒发它的压力。当狗狗有压力的时候呢，心情不好的时候，它就会吠叫、破坏、乱大小便，还会挖洞、挖墙壁。那当然比较严重的可能会有自残的问题，它会舔自己的手脚、咬自己的毛，或者是有攻击的问题。所以如果你的狗狗在家里经常会有这种行为发生，那一定是建议要上课。我们不是要去处理它不乖的问题，而是要去让它的压力能够得到释放跟解决。那甚至在户外散步呢，大小便它心情也都会比较好，因为狗喜欢在外面上厕所的。好，我们这一堂课呢是户外课，那我们主要是要做让狗狗做散步。那因为他们是幼犬，所以他们对环境都还不熟悉。我们这堂课最重要就是让他们去探索，照你的，比如说我现在往这个方向走，就照你的速度慢慢的往这边走。好，你的动作都是慢，不要被它影响。但是如果当它去认识环境的时候，去闻一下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让它去闻一下，没关系，慢慢走。毛毛。好，那他走得比较好的时候，就要跟他说好乖。正是因为狗狗出门就爱随地大小便，所以以前宠物学校没有办法让学员带宠物进出校园。今年特别争取后，才加开了宠物行为训练课程，让饲主跟宠物一起上学。那您当初为什么想要决定当一位训练师呢？我之前的狗狗呢，第一只狗狗它是在意外中出车祸走的，那这件事情对我影响很大。我觉得每一个主人都要有责任把自己的狗狗带好，我不希望再有这样子的遗憾的事情发生，所以我开始去学或了解所谓的动物行为，那去学习所谓的训练，那把这样的理念让大家可以知道。那我希望每一个狗狗都可以很幸福。天啊，它好香哦！经过这几堂的基础训练，默默呢比较狗模狗样了。不是啊，我是说比较有规矩了。你好棒哦！我们要放学喽，拜拜！感谢您收看今天的节目，小主播看天下，我们下次见，拜拜！快快快！